慢脚步，让这片富饶厚重的土地承载你远方的思绪，因泰山而闻名天下。泰山因其厚重的历史文化和磅礴的气势，位列五岳之首，南天门、九重天、奶奶带我保平安，古老的民谣见证了每一位华人登泰山保平安的共识和诉求。泰山安则天下安，齐鲁青青未曾了，阴阳造化歌昏晓，一条黄水似衣带，穿破世间入归鸟，巍巍泰山永不老，登顶而后天下晓。天生甘露，地生甘泉，泉生济南，这个被称作泉城的地方，流淌着不知千年万年的叮咚泉水。坐在济南的风里，聆听泉水私语，这是一座不甚大的城市，这是一座一山一水满是故事的城市。水色澄碧，低柳夹岸，莲荷叠翠，凝泻点缀其间，千佛山倒映湖中，形成一幅天然画卷。海内之名泉第一，祁门之圣地无双，天赐的泉水静静地守着这湾如玉的碧绿，取灵岩寺一支香火，期盼岁月静好，了然于胸。